曾经问过很多外州人对阿拉斯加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，回答几乎千篇一律：遥远与寒冷。作为美国的一块飞地，从西雅图登机3个小时就可以到达安克雷奇，这座阿拉斯加最大的也是依山傍水的城市。安克雷奇冬天多雪，夏天多雨，但是由于被大海和群山包裹着，气候还算温和。安克雷奇的雨天常常是那种霏霏细雨，润物细无声，花红柳绿之间，空气格外清新。大多数没有雨雪的日子里，雾锁山头，云影变幻莫测，城市的上空因此变得丰富多彩。可以说，这个镶嵌在山水之间的城市是自然的一个部分，一种延伸。也许有人认为这里人烟稀少，加上位于地震带，民宅可能朴素敦厚。其实呢，这里有各种各样的住房，也不乏高级住宅。很多人选择住在山上，高门大户，价格不菲。但是每天可以俯瞰山水间星星点点的房子、花卉和树木，也是很多城市不具有的特点。阿拉斯加的华人不算多，但是生活的有声有色，朋友亲情、户外活动、隔日小聚，感觉到这里的人们不只是活着，而是有滋有味地生活着。安克雷奇是个有温度、有色彩的城市，没有大城市的拥挤和喧嚣，市民们按照自己的节奏，不紧不慢，从容地享受着大自然带来的一切户外活动，钓鱼、野营、滑雪、
打高尔夫球。中国传统的生活观是叶落归根，在阿拉斯加，人们是落地生根，因为这里就是美丽的家。傍晚和周末到连接着小区的步道散步遛狗，或者去近旁的公园和城边的湿地走走，看夕阳西下，结束美好的一天。